超累。刚练完篮球，因为今天打球都是比较高比较壮的，然后我觉得因为我太小只，我觉得我没有办法切进去，我只能一直投三分球那一种。今天带的东西超简陋，因为他那边会给就是每个人有自己特定 customize 的球衣，所以我们等一下到那边才要换，蛮屌的。现在在往杰瑞的路上，我们要去接小派。哎呦，我不用上班。哎呦，打球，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，可以。要看那个阵容吗？好像大咖哦。今天晚上有三个天王都在 ，JJ、JJ、还有杰伦，是杰伦。他们人很多，然后他会看你表现，把你换上场。所以你上场的时候就是要全力以赴。我就是要上，对，大家就知道。我觉得我现在已经开始怕。你可以的，你可以的。我已经开始怕了，对，不要吓我。好玩就好。到了。Nice。准备好了。热血沸腾。现在超紧张，我赶快换装了，我要来练。最后一球跳投绝杀，很屌！希望 Fantasy 他们可以再 invite 我一次，然后我应该会练更多，我应该下礼拜就会再约小派他们再打一次球了，去练个篮球，我觉得还不错，赞了。